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那里啊，是那个位置，是一个很大的坟墓，也是很古老的坟墓。听说是我们这边的那个苗族苗王的坟啊。现在我们一起过去看一下，这样子看过去，这边的山长得怎么样？这样子看过来，这边的山是不是也配得非常的好？然后这里是它的正对面啊，我们过去再看一下这个地理位置。它有两边都有楼梯啊，两边，我们从中间这个梯往上面走。它这边上还真的有这个玫瑰花，看一下，这个花园做的蛮好的。这样子的话就看到了苗王墓，苗王啊。看一下这个外观，还有一对狮子啊。中间是汉文，边上是苗文啊。看一下西部方言，苗族之头领，看一下啊，主要是这里啊，西部方言苗族之头领。看一下这边呢，这里是狮子。看一下这边这个狮子呢，我们看一下它的正对面啊。苗王这个墓的正对面是这样子的，这边是左青龙，青龙山。看一下，这边是白虎山，确实是一个非常好的风水宝地啊。我们看一下它周围是什么样的，这个墙有多高呢？一块、两块、三块、二、四、50公分，这个应该是50公分的这个石墩啊。一、二、三个50的话就是1米5、1米6、1米7、1米8，整个石头的高度是1米8啊。你看这个石头墙面非常的好，上面还有这一种植物，是一种非常好的药材，但是呢吊起来也非常漂亮。这一圈下面是铺的是这样的原始石头。这花是蛮漂亮的，这里后面有一个桥，有一个亭子，在这个坟墓的正后方有一个修了一个桥，一个亭子。看一下，这是它的后面的山形，后面的山形是这样子的啊，前面蛮好的，这个桂花已经开花了，特别的香。我就这个奔着这个桂花来的，看一下金桂啊，金桂开花了。上面它在上面还栽的有这种叫迎春啊，迎春花，开的是黄花迎春花。像这种植物啊，这种植物
香蛋掉下来是不是非常的漂亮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像吊帘儿一样，看一下，真的是非常的漂亮，对不对？像窗帘吊起来的帘子一样的，非常的美啊，这种植物非常的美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好看。